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9月30 AM 新闻，我是嘉豪。讲到花莲光复这马太安溪崩山潭做大水，在前到今是第8天了，造成有18个人死亡，6个人失踪。花莲县长市真为拜二就替这罹难者举办头一个法会，不过过程却引起家属不满。这家属就批评讲，这县长一来到现场，干那顾予媒体翕尔，拢无顾虑到这家属，也针对县政府拢无通知特例，家属是真生气。 圆通教主。那靠那念这文，花莲县长市政为拜二伫咧花莲水水生命纪念园区替罹难者举办头七法会。哪里仪式啊？家属都在后面啊！哎，他来到底要干嘛的？啊，前面摆拍就可以，是不是？ 不过，雄雄有罹难家属真生气，冲出来骂县府。家属表示，花莲县府一阵官员到灵堂了后，无第一时间先关心家属，就家己走去头前念香念经，开始祭拜。受到代志发生的迄天，罹难者家属也是真生气，因为伊的妈妈根本唔知影爱撤离。 早上我打电话给我妈，哎，我一开始打电话我就打电话给我妈了，然后她说她都不知道啊，哎啊，她一样过她的生活一样，好像什么都不知道一样，嘿。 啊！结果下午我再打给他的时候，就接到了之后，已经全部都是罹难了，他就打那个完全没有他那个资讯了。我才刚办结婚而已啊，现在我要办白事啊，我要怎么办？根据花莲县政府的统计，崩山湖灾情拢总造成18人死亡，目前阁有6个人失联，也那罹难者遗体目前先藏伫咧花莲水水生命纪念园区等待火化。 花莲县政府也启动一号一社工的机制，提供罹难者的家属必要的协助。阿公，行，我带伊来去医院，好不好？社工带阿伯去抓人，因为拄则已经和阿伯开工1点钟。这是伫咧光复乡的大静国校内底所设的安心关怀站，内底也有心理师会照3顿去关心住伫咧收容所的200位居民。现在的话，比较像是我们开始进入一个稳定的阶段，白天灾民会回去家园重建，那留下来的就会是一些像老人、老人或者小孩，他们比较不会主动过来，好，所以我们会主动出击去关心大家。除了提供抓人的服务，现场也有提供家头毛、唱歌等等的活动，就是希望灾区的居民心情会当放轻松。另外，针对罹难家属的部分，关怀站表示未来会继续观察，继续追踪因的身心状况。以上是记者第选柯敏哲伫咧花莲的采访报道。 讲到这马太安溪崩山潭造成灾情，目前灾区呢还有1600户需要到摒扫。按算伫咧中秋连假进前会当初步整理好清气。也那前线协调所也向中央请求，需要这清高压车，还有泉水车等等的机关。另外，立法院国民党团拍算要提出着崩山潭灾后重建条例，不过行政院强调讲，目前丹那是风台重建特别条例，灾区的范围已经有包含着花莲县了。 快手继续作业，山鸟啊也驶入去建筑物内底吐土，并在后的复原。目前灾区有关有大约1600户需要清土刷，按算中秋连假进前会当完成第1阶段的清理工作。花莲县长市政为第2个发文求援山鸟怪手等4类的动向机构进驻灾区，政治协调所也向中央请求支援。跟中央应变中心请求抓斗车20台、倾卸车10台、轻钩车38台。 跟工程水车80台，就是那个小怪头啦，从室内清出来了。哦，现在等于说室内的泥浆清出来以后，才算完成。马太安溪崩山湖1楼严重损断花莲光复乡，各界都来到3天，来水宣布提供受灾户用水减免的措施。 花莲县光复乡用户减免9月到10月的水钱，内底也有减免的措施。吊车大王、和汉岩也出钱出力，物资甲抢救的机构到花莲，手套600担，清洗机60台，头顶220个，土瓦520支，空谷里刹车10只，也搁发罹难者的抚恤金、高伤者的慰问金。快7个小时的车子哦，终于来到我们这个光复乡重灾区。今天的搜救规划的部分，主要进行光复地区大体的搜索。 紧急救护。一直到3早下晡3点，死亡人数18人，失联的人数6人，受伤的人数计共125人。行政院长杜英泰去立法院进行市政的报告，立法院长韩国瑜甲全场的专业入几个官员，也为花莲崩山湖1楼的往生者默哀。
一起为往生者默哀1分钟。针对国民党立法议团被以放山湖灾后重建条例协助灾民恢复家园，杜永泰表示，即马丹那市风体重建特别条例灾区范围已经包含花莲县，未来也当追加预算，用即马有的预算支用上紧。什么方式最快？好，谢谢。灾民最快得到照顾，我们往中央讲。这个淹圣湖溃堤，你今天有一个重建条例，我们好好在重建条例去检视，今天怎么面对淹圣湖这个危机。卫生部启动花莲马太阳溪放山湖再开募款的专案，赈灾基金会3十公布上新的统计，已经无超过5亿，短短6天就达到高起升设定的目标，创下赈灾基金会创设以来上紧的纪录。赈灾基金会表示，目前财情搁咧累积，所以募款会继续进行。公司新闻采访报道。这放山潭造成灾情了后，水利署昨日也甲这马太安溪水改向，避免流向这市区去。这届马太安溪爆花有一段要到3公里长的破口，这水利署也当咧派人加强抢修，希望中秋进程会当完成。真侪台怪手一直甲太空堡里蹲土山，花莲江河乡马大安溪放山湖造成灾害1礼拜后，公司的空翕画面会当看到马大安溪第一道风线爆花，蹲积工作当地加紧进行，181台重型机具加310个人力总动员。冲上来了，冲上来了！因为放山湖一落了后，真侪土山冲毁马大安溪2860公尺的爆花。虽然29马大安溪水流已经成功解导，溪水未过流入来市区，不过山内可能还佫有风台的形成，也佫有东北季风带来雨量。水利署要拼伫中秋节前完成3公尺宽的临时爆花。经过这个滚压机夯实过的一个临时的堤防，大概有3公尺高。那另外看到这个白色就是我们太空包。大概每一个是1吨，另外最接近河道就是我们的顶块，所以这一道土堤原则上希望在未来的8到10天，我们积极来赶快完成。放山湖坝体部分跳水量小可降到595万立方公尺，湖水持续少量流出来，状况相对稳定。不过水位土沙囤积严重，水利署当加强疏浚，所以维持红色警戒。中央嘛公布上新的放山湖警戒发布机制，在24小时内发生累积雨量超过100mm的时候，那河道水位异常，我们将会发布海啸发布的程序。光一条马太安溪，其实就是中央2个部3个署在管。那当然，这是我们在灾害防救法设计上一个很先天的一个弱点，我们应该很认真的来思考，我们要不要一个防灾的专责单位。前内政部长李鸿源提出，目前的灾害拢是复合式灾害，呼吁政府应该思考修正灾防法，成立专职单位防灾总署，避免各部会权责无统一，无法度快速指挥。记者采访报道。就算这年假已经结束啊，也是有真侪志工留伫咧花莲资源。到目前为止呢，这本数也称25000栋出来，也佫有1万多栋的烂土。另外，这江河乡外围的阿头莫部落，却因为大型机具轰挡伫咧关节点外口，无多入来到整理。部落也呼吁政府赶紧来甲因协助，互因会当恢复正常生活。志工和居民接咧，甲一桶一桶的土埋清运出来。告诉这年假已经结束啊，30公款有真侪志工是留伫花莲江河乡市区的敦和街，世界当看到志工无用在帮助灾后的河源。灾民持续清理，把淤泥以及废弃物向外清除，而市区的多条道路都像现场这样，会把淤泥通通集中起来，就是要开出一条路，让小山猫等重机具通行能够深入挺进，加快清理速度。有真侪建筑的正矮的巷仔，也是徛架的内部，这当靠人力慢慢拼，但架路和徛架相对拢较畅快的辅助架，有小山鸟和怪手入去徛架定斗轮流学，拼了就较紧。泥巴很厚嘛，有2天的时间是。怪手在清理。灾后第8天，马太安部落4界拢是踏足小山的土埋和废弃物，怪手和志工持续拼，说敢若永远嘛拼袂了，而且经过日头晒过，开始有臭味，互居民烦恼卫生的问题。食物啊、肉类啊，都已经跑出来了，或是化粪池溢出来的化粪池里面的东西，一定会有污染到。垃圾量有7127公吨，那累计有24974公吨，还有1万多吨的淤泥。
因为灾区的土霾较黏，而且色阁较深，嘛，互民众烦恼讲有重金属污染的问题。环境部澄清讲，土霾的无感源本身就有微量的重金属，是地壳的天然背景造成的，并不是人为的污染。根据国军和志工的统计，到30中昼为止，光复乡需要帮助斗病的家户，甲毁损严重病了嘛袂当大的扣掉，拢总有1517户，已经变1085户，剩432户爱病。人家从那么远的地方，高雄、台北来了，就卡在那边，然后呢进不来。那请问一下，县府你有派你的人来吗？伫大多数的地区，拢有机构在斗相共的时阵，伫市区差不多7-8公里远的阿托莫部落，规个庄仔头跟一台部落青年的掠斗车，一直来回在载运土霾含粪扫，因为大型机构拢放冻伫管制点外口，居民请求政府斗相共，互大型机构进驻，帮助因加速清理含中建。记者综合报道。年假期间，有真侪民众走去到花莲光复做志工，今开始上班啊！伫咧光复车头前呢，就真侪志工留落来遐讲，要互来遮斗病民众使用。也提醒民众伫遮烂土内面有真侪碎玻璃、甲铁片等等，已经有志工去互回着伤啊！甚至有志工呢，或者留落来更调喊着，赶紧送病院治疗。一个到花莲光复站兼职炸沙条的志工主动集合，准备去灾区支援。那时候连假看到很多人都来帮忙，那我们也是尽小小的力量。今天是想来刮土，对，然后我还有另一个是护理师，看能帮什么忙。30透早也是有未少志工为各地赶来，想要尽力协助中建。一个出车站就会当看到排规列整齐的二手货鞋。光复火车站的门口，在南边摆满了大量的雨鞋。这些雨鞋其实都是前3天连假的时候志工们穿过的雨鞋。不过因为可以再利用，经过大致的清理清洗之后，许多今天来的志工还是可以再使用。而到收假时阵，真侪志工甲用袂到的雨鞋留互灾区，有爱心的人都甲达成过透明膏仔的雨鞋清洗清气，搁甲内部做消毒、漂洗寸草，互有需要的志工会当继续使用。觉得很棒。那找得到自己合适的吗？哦，可以。我其实自己有带，只是我这个有点紧，我想说换一双松一点的会比较好做事。圆锹，因为想说大家都来这边帮忙，然后留给下一位，让下一位就是也可以继续把这个善传下去。除了雨鞋，也有志工甲沙条沿比那只工具留落来，希望会当延续救灾量能。啊，毋过去灾区嘛要注意安全。30度发生志工无细意去互时工落来的钢条击到头，人嘛煞跋倒受伤，就赶紧甲送去医疗站救治。经过那个路边，不小心被那个卡车在夹东西的时候意外砸落，然后一个钢条大概3米半的地方砸落，他打到额头。我听到声音的时候，回头已经跌在地上。烦恼的脑震动，医疗站随家志工送去病院进一步检查治疗，就让爱细日物件落落来，因为灾区的透明膏仔内底有铁片也是玻璃，都有灾民甲志工就算穿真厚底的雨鞋，也是去互真热的物件去拄着，也是弄伤。插到或者被刀割到，那这个就要赶快处理，否则就怕后续的，因为那个土壤都很脏，就怕会破伤风。主治病有统计，在后这几天已经处理超过500例爱骨也是爱天的这个外伤手术。另外，潮汕送医的状况嘛袂少，提醒志工甲灾民会记得补充水分甲休困，袂使无顾家己的身体状况，防止救灾煞颠倒爱互人救。记者采访报道。先照顾家己，才会当关怀别人。咱继续来关心到这花莲光复国中，因伫遮呢是培训真侪这棒球选手。不过即马规个球场煞去互烂土阴去啊，那准备恢复上无爱半年时间。教练有去协调，讲会当刷到别位的训练，不过交通这部分呢，同款遇到困难。田径场冲过来的，大概从200公尺那边冲过来，然后连那个校门的那个石墩也在我们的一垒侧。球场互土刷土霾砍起来，向下底清1公尺，才勉强看到红土的场地。就连边仔的牛棚区，也有一只汽车卡伫遐，无法度震动。洗了应该也是没办法使用啊，里面有堆积那个沙土的话，就没办法使用。器材区也是算断甲真严重，吹断来捌打真少，格拉布也拢无法度使用，发球机也歹去啊，损失上无有50万。不过个人上烦恼的是这件代志。然后我们下个月就要比全国赛的预赛啊，我们已经有一周没有练习了。啊，假如说像是瑞穗或平和，他们都是可以做
火车去的。但是学生怎么来球场或者是来学校，就是一个困难的问题。花莲的高校国中出真侪运动的高人，尤其是棒球真出名，培育出周书杰、周金辉、甲高国辉等等真侪位现任的国手，也是以前的国手。即摆好一场大水霜冻，敢若是场地护管上起爱半年，训练计划全部拢乱去，该面对要搞的全国比赛。不止棒球队的训练受到严重的影响，在光复国中校内也满是淤泥，正在清理当中，包含家政教室、音乐教室相关设备都严重受损，将来学生上课教学也面临难题。未来若是恢复上课，普通的教室可当使用，不过加上音乐、唱歌各类的艺能课程，因为教学空间真垃圾，上个设备也拢歹去。学校赶紧调整上课方式，真侪动手做的拢无法度进行。也许在不能实作的情况之下，我们可以用其他，可能可以先讲逻辑、讲学理，或是利用影片先给孩子一个概念，那再实际回来操作，这样就是做前后的一些顺序调整。学生的上课用品、老师的教学教材，拢受到大水的霜冻，实在是真凄惨。学校要恢复正常，阁有一段真长的路要行。高市新闻采访报道。花莲刚好受大水霜冻，各界爱心也拢送到位啊！这7月因为丹那市风台受损的台南7股西寮这居民，大家是无物资，也阁有捐钱要来甲花莲光复斗相共。那国内大家是有钱出钱，有力出力，连日本成功的志工团体也要捐钱，讲11月会专工送到花莲去。今年7月，丹那市风台台南7股西寮沿海上百户徛家的厝顶，互风势甲密密麻麻，因形容若像灭种共款。灾后陆续有资源入来，帮忙清理修缮，家园豆豆复原，这份温情7股灾民藏在心肝内。这摆因看到花莲光复乡嘛受到天灾吞踏较真严重，西寮里面自发性募款，短短2天有100几个里面响应。那传2台大车的物资，嘛募50万的善款。这会到加减。花莲的所在比咱遮久较食的有够济，所以讲，阮拢大部分拢整理好啊嘛，较会迄个自发性来参加即个募款的活动。毋是讲哦，咱刻意去迄个，去人要求无。看你有哪只？有啦，安尼嘛好啦，安尼。这人间哦，这个安尼当将这个大的分散出去啦。甲因的心意用做钱，要送入去花莲灾区，唔干那7股西寮乡亲的温暖。伫日本成功市，嘛有志工团队发起花莲灾区的捐款活动，外面会当看到真侪日本人排队要捐钱。因讲当年311大地震，台湾捌帮助过日本，这份情是一世人的感恩。因按算11月会专工来台湾一抓捐这条钱。それは一重に14年前の東日本大震災の記憶が残っていたからだと思います。あの時台湾からは多大な支援を受けました。その感謝の気持ちがまだ残ってたということだと思います。除了民间自发性，廉市环保局嘛出动山鸟，社会局嘛调度洗身火车，形成善意的循环。虽然花莲灾民也搁咧面对中间的挑战，不过这份世界来的温暖，让人感受到台湾人团结做伙面对天灾。记者楚台南采访报道。来看欧洲年度大代志，花衫安全论坛，在台湾头一届有外交部长受到邀请去遐参加。咱的外交部长林佳龙伫咧论坛也发表演讲，希望台湾和欧洲来合作，定好来阻挡中国也个罗西亚的威权扩张。外交部长林佳龙最近第2遍访问欧洲，这回应邀参加第12届花衫安全论坛，并且发表专题演讲。参加欧洲年度的重要安全盛会，林佳龙讲，这嘛正拄好是欧洲甲台湾做伙阻止威权扩张的关键时刻。Taiwan can help amplify Europe's industrial might and remarkable capability for innovation. Taiwan, with its prowess in advanced semiconductors and electronics, stands ready to serve as a key enabler, helping to amplify the strengths of European leaders. 林佳龙强调，强化全球供应链韧性正重要。台湾会当协助欧洲发展半导体加 AI 产业，伊希望欧洲各国家企业会当进一步深化对台湾投资，也点名中国、罗西亚、伊朗加北韩等威权政权已经形成动乱轴心，民主朋友爱做伙建造一条辉煌供应链。事先就宣布，
哦，你等于说很明显的波兰他不担心哦来自于中国的一个抗议。那我个人觉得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外交的突破。这边论坛也邀请咱国的现役将领、国防部情报室处长谢立生，伫欧洲战略基础建设的亚洲洞察场次，甲美国特约海军少将摩根马蒂邀邀请北约欧洲盟军最高统帅布里德罗佛丁人港台会谈是较罕见。军事的合作或是交流，基本上是属于比较敏感的一环，是一个。蛮重要的一个，可能是比较新的发展。林佳龙也伫演讲时阵讲，欧洲也正拄到俄罗斯威胁关键基础设施的挑战，这甲台湾所拄到的情形正同款，因为中国一直用普设地带建设、网络攻击加军演，想要破坏民众对政府的信任。记者综合报道。讲开学到大无到一个月时间，校园就发生这 A 型流感。台中市教长卫生内通报确诊的有396个人。中央和地方的卫生单位拢讲，这届流感有夹起来趋势，而且偏英国是搁较早，认为汉边的负责有牵连。来讲到明仔载开始会当注这公费的流感疫苗，呼吁各风险族群就要赶紧去注。透早诊所到病人快筛出现 A 型流感，台中市校园引爆 A 型流感疫情。第三季可以所观察，9月开学了后流感病例暴增。目前中市校园至到3岁，因讲是一人为着专家破病。A 型流感的确诊的人数就一直在攀升，那尤其是青少年，他们互相传染的情况更严重。家里有一个人得的话，几乎全家也都会感染。9月开学报告一个月，台中市府统计到9月至9为止，全市学校通报确诊 A 型流感有396人。校方正做高风险区，西屯区中庆国小附设幼儿园教囡仔洗手，防止疫情。勤洗手、戴口罩啊，那注意这个保持相关距离这一种公共卫生的观念已经落实。比如说发高烧了不来学校上课，师生卫教宣导，注意呼吸道及咳嗽礼节，落实生病不上班不上课，避免疫情发生。疾管署表示，顶礼拜全国流感就诊52.9万人次，比前一礼拜提高10.2%。其中台中市为16140个清关到18971人次，而且疫情比以前提早报道推测，甲免疫负责有关系。我们上一次遇到这样子一个秋季9月的这个流感升温，是在2年前。那目前这个我们就诊的人次，其实已经超过前年这个秋季流感的最高峰。那中央地方卫生单位呼吁10月7日会做3期公费流感疫苗，包含目前流行的 A 型 H3N2 加 A 型 H1N1 拢在内，卖686万剂。高风险族群爱较早来做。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大树通岭里的农地9月初向发现讲偷倒废弃物，桥头地检署侦办了后，先查到3个嫌犯，也查扣脚踏车拖车9台，进一步追查这幕后金主甲画头的人，想袂到竟然是这高雄地检署进前的检察官陈正达，也有经友会站长黄文宏，因为涉嫌重大，就向法院申请羁押。9月11日，桥头地检署检察官带队前往大树通岭里勘查，发现这个农地4个拢是建筑废弃物，有的土方吨架超过2楼悬，总面积大约0.2公顷。检控10八跨县市超吹带过拖车9台。当时，佫甲姓杨、姓苏、姓李3名嫌犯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落被检控29靠大走吹，想袂到煞意外发现背后画头的人，竟然是前高雄地检署检察官陈正达，另外佫有警友会站长黄文宏，因为2人涉嫌重大，检控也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查扣现金新台币1435万元，具体传唤被告陈某、黄某到庭，经检察官讯问后，认被告2人涉犯废弃物清理法等罪嫌，向法院申请羁押禁见。前检察官牵涉到农地偷倒废弃物，而且技术都是幕后的金主甲画头的人。其实陈正达因过在做检察官的时，唔但要接受招待去有分别的场所食酒互掌着。伫民国91年甲93年，佮暗砍走私集团唱情唱坤去互检察院弹劾，判刑7年6个月。111年才假释出狱，即阵又佮涉嫌利用偷倒废弃物来趁钱。迄当阵检察委员对伊的评价是安尼：他做检察官薪水他要。这侦查这个走私案，这破案奖金他也要，走私的好处他也要，
令人摇头。针对陈进达甲黄文宏两人是毋是要受压，桥仔头地方法院30尾阿嬷会开庭审理。桥仔头地检署强调，对环保犯罪绝对严查严办，而且袂放过伫咧背后运作的人。记者邝亚祖、赵阳、高永昌报道。有真侪卖厝的中人拢会打红纸伫外口写讲伊卖偌济间拄偌济间去啊。不过最近这公平会接到检举，发现讲这三角地产建设公司伫桃园某一间社区的电梯内面打卖出去的广告单，想袂到是假做广告尔。顶头写讲卖5间，事实上敢若卖1间出去，因为违反着公平交易法，却互罚5万块。恭喜宣告，这种卖出中人销售记录的广告单，相信真侪民众看了拢真面熟。今朝看顶悬写讲，短短1个月内，已经伫即个社区升高2户，而且佫是社区上关价。另外一张广告单，佫提出个人单柜升高的案例。不过经过公平会调查，发现升高的记录和事实无符合，随红发。这样好像这种不实的广告不大好吧？因为现在房市也不是很好啊，你贴广告骗不了人啦。公平会表示讲，伫广告单内面，这个卖出中人个人单柜的升高案例，伫同的天悦社区是2户，但是这上敢若升高1户。另外一个原美雅典社区广告单内面升高3户，但是这上根本就无升高记录，违反公平交易法，业者罚款5万。因为这个广告所呈现的这2个社区交易热络，不仅会影响民众委托买卖与否的交易决定，也会排挤其他竞争同业的交易机会，所以广告刊登的成交记录与事实不符，足以影响交易决定。事后业者是发声明回应讲，经纪人员对广告的宣传想甲无够清楚，造成过度诉求，对公平会处罚是虚心接受。点头未来嘛持续加强教育训练和宣导，避免这种事件搁发生。房市专家分析，卖出中人会甲销售记录灌水，定拢是希望会当得到厝主也是消费者的注意。因为今年以来，不管是预售厝还是中古厝，成交量拢真冷。以9日8冬季的推案量来看，去年的销售金额有9773亿，今年剩7107亿。对很多中介业者来讲，他为了要抢占这个仅有的商机，在僧多粥少的情况之下，在广告上或者是同业竞争上，就会卯足全力。那卯足全力的时候，也会不小心就会触法。房市专家表示，虽然银行发72条支持百度申请案贷款，换出期限嘛对1年放宽到1年半，但实际上央行的利率联络档，房市的管制同款无放量，对房市的买气帮助无大，交易量同款歹。记者综合报道。半年前有一个姓李的大货车司机送货时阵，因为过劳摔来无命。即马案件来到2审该判家属胜诉，不过这劳保局说讲，着爱3审确定，才会当有即在死亡给付。家属认为无合理，行去到劳动部抗议，希望会当比较 RCA 工伤案的做法，胜诉着给付。拒不给付。大声喊口号，希望劳动部检讨过劳给付差价的做法，而且实际关心过劳死亡案件的家属。因为一个姓李大货车的司机，8年前伫送货的路面出现过劳的情形，抢救也是救无倒来，家属提起诉讼，1审败诉，2审改判胜诉，向劳保局申请即在死亡给付差价，同意就爱3审定刑为理由拒绝给付，家属认为无合理。3000多个日子了，这些年我和公公婆婆3个孩子一路走来，是怎么撑过来的？他说：“哇，这是专案，所以呢，我们呢，因为吕太太不是专案，所以呢，我们就还是不给付哦。我们这个时候就大骂他，怎么可以欺负我们这样子的一个职灾劳工？”家属在几个劳团的陪同之下，去劳动部申请，希望当比较 RCA 工伤案1审胜诉，就给付差价的做法。爱拢同款，唔通以3审定刑为理由拖延照顾。向劳动部派人出来接受定情。如果有新的市政，也可以再向我们劳保局这边提出申请。我们劳保局也会去审视相关的一些资料。如认定有新的市政的话，我们会依照行政程序法第128条的规定，再重启程序。劳动部强调讲，给付差价需要依法办理。家属2审胜诉了后，若有新的事情，会当阁提供劳动部做调查申请。这个案司法的官司，因为货运公司对2审的判决不服，持续上诉。目前专案由最高法院审理当中。记者综合报道。
根据着英国研究，咱台湾去治疗灵感的比率，40岁到70岁女性有85%遐尼悬。国民健康署对今年开始就扩大这灵感体检的补助，40岁到74岁女性呢，会当2年做一届免费的灵感体检。内面伫形状挂粉红色的带，算是今年灵感防治月正式起稿。灵感是国内女性发生率排第1、死亡率排第2的癌症。国民健康署指出，伫初期，也就是若伫0至1期发现，存活率有到100%，千万唔通认为无望就定的，都不爱去检查。它可以检查出来一些钙化跟微小的肿瘤，那这些肿瘤是你可能没有症状，或者是摸不到的。毋过做灵部电工的摄影是真疼，互袂少女性感觉真惊。也有人就是讲超音波的检查就会当取代。毋过放射科的医师讲，这是错误的观念。透过甲灵部饲互边边做电工的摄影，若有生歹物会当量早找出来。要透过压迫，增加它的解释度，还有它的对比度，从而我们在那个密麻麻的乳腺里面找出早期可疑的一个表征。敢有其他较袂疼的方法？其实会当经时间检查。最佳的检查时机是经期开始5到7天后，才去做检查。这个时候我们的乳房比较不会肿胀，会比较舒服。可能第一次做会不了解，那难免会紧张，就会可能会觉得痛。每2年去做一次，做习惯了、规律了之后，其实不会这么怕痛。国健署今年扩大检查的补助，原底敢若补助45岁至70岁，还佫有40岁至44岁有家族病史的女性，即马扩大到40岁至74岁。研究嘛显示，透过早期检查发现的个案，有要60%是0至1期早期的灵癌，嘛会当减少30%尾期灵癌发生的比率。记者综合报道。苗栗的头份突然发展甲真紧，即县政府要加一大车路混合管。不过，这9月初工程团队才发现讲，这个所在将有可能就是山脚遗址的文化站，目前已经停工，也要交予专家学者会勘，而且会提上文资审议委员会审查。工区拢无人，车路工程全面拢停工。开1.8亿的苗栗县德南电工2路到头份市信义路的联络车路工程，今年8月中开工，但伫9月初，工程团队伫表头发现灰亚石器顶破片，疑似是3家考古遗址文物，承包商照文资法申请停工。目前的话，就按照文资法的规定，就是。依照文资审议委员会的委员来进行做降挖跟检查。3家遗址上早是1983年苗栗的民众谢家营发现的。2021年，台湾非亚文化协会提报遗址进入文资定数了后，就开始起乌。遗址的范围差不多是军艺高中到国家卫生研究院，南北的长差不多是2公里。文书团体希望这摆的工程抢救乌骨，会当提上予文资审议委员来审查。说不定是更古老的一个文化城，也说不定是更新的一个文化城，这个不知道，这要等到更正式的。我们非常期待这次的抢救考古能够找到所谓的3家人。请专家学者去做会勘把所有的情况先把资料先收集好，提报我们文资委员会去做审议。苗栗县政府表示讲，所落来请专家和学者来会勘，送文资审议委员会审查。目前评估爱到今年底才会有结果。另外，联络道的工程进度干了0.41%，单位的文物污染就会停起工程。原定明年底完工的目标，即马会延后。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尾头山去防偷盗废弃物超过2800栋，这7个行为人伫咧限期内虽然无改善，但向着这期市政府拢无伫咧管，然后环保局是强调讲一直照程序行，行为人若唔处理，就要换地主来做，若地主唔清，市政府才会出手斗拼，相关的费用拢会甲这个人讨。其中一个地主呢，今仔开始清啊，环保局要求讲1个月内就要处理好势，若无就会罚钱。那你做强力的你强力的执行吗？强力的执行在哪里？看到环保局副局长到场来稽查清运状况，尾头山人文协会会长已经挡袂牢，大声喷市府效率有够歹。会长讲，顶礼拜公救地部分已经清煞，这礼拜要来看其他2大清运状况。这件代志到底当时会当收煞？其中一位地主也专工在怪手到场，表达愿意配合清运。地主讲，伊嘛是受害者，会尽力协助地方甲市府甲土地恢复原貌。这个怪手。
去破坏我们的纽泽西护栏，把它吊挂起来。吊挂起来之后，然后再用这个怪手去吊挂那个废弃物，然后履带比较高嘛，就这样开进去，去里面丢置废弃物。对。针对地方这期市府无作为，环保局再次强调一切爱照定数行，行为人无处理，就会换找地主清。若是地主无清，市府就会代替清运，再搁找相关的人士讨费用。环保局表示，虽然今仔日地主有再怪手来清，不过伫咧也未收到清运计划时，确认废弃物会当得到妥善的处理进程，目前这废弃物也未当载走。搁有规大地的铝渣搁伫内底。我想讲，其实这就是讲，阮为什么对环保局一直这么的痛心呐，咱一直在这呼吁，一直希望说赶快，让这块土地尽量的减少再污染了。清理计划除了交代去向之外，也要告诉我们清理的期程。那我们会要求最多只能1个月。环保局要求，这礼拜5进程爱到计划时，1个月内爱完成清运。码头山的废弃物有超过2800吨，自年初发现到今已经半年外。会长表示，市府虽帮甲公有地形清好，不过涂骹也是一堆建筑废弃物伫遐，伊毋望拢爱清好好势。记者柯家族柯兆阳、柯永昌报道。伫咧宜兰有掠到2件人口买卖集团这姓陈含姓尤的主嫌做大客饭店，诱拐越南的女性来台湾卖身做乌的。这大客乡民代表张景婷也牵涉在内，目前已经去互羁押，检方也依法起诉这姓陈姓尤主嫌等12个人。大批警力攻击饭店，一个现场人员佫提工具破门，要将人口黄昏集团全部抓起来。警方破门了后，叫来保全员拍落卖个叮当，因为检见这条证据，依然有人口黄昏集团用收集真好做理由，骗越南籍女子来台湾自由工作，但入境了后，就扣留护照这物件，佫通报失联这方式，强迫这女性伫集团伫宜兰做饭店做性交易，就算生理期到也袂当停工。经后续扩大追查，查知这个人口贩运的主嫌是一名陈姓女子。她是透过不孝人力中介招募办理来台工作之越南女子入境后，以胁迫、监控、扣留护照之手段，强迫从事性交易。这案件爆出来是因有被害越南女性透过面册跨国向朋友求救，佮传出被关的同影相片，检方收到证资料，启动侦办，查到姓陈姓尤主嫌等人经营应召站，佮透过查到的派遣应召记录，佮化解另外一个姓李的主嫌注册应召站，这应召站短短5个月就赚800多万。本件提起公诉，并且检察官就主嫌分别具体求刑有期徒刑9年。检警发动800搜查成8人，用违反人口贩运防治条例等罪嫌起诉涉案的12人。另外，这案件也被检方查出，大溪乡民代表张景婷牵涉做姓陈姓尤主嫌的应召站门神，目前已经遭到羁押，检方另行继续侦办。记者综合报道。中华保心路处这耶稣性命堂是台湾中部上早起造天主教堂，今年满150年啊！一礼拜6呢，除了会举办这庆祝活动，也有这弥撒祈祷，而且也有真罕得看到的圣体游行。教堂的合唱团把握时间练习，要替10月初4的庆祝活动做准备。中华保心的老厝耶稣圣命堂今年创立150周年，教堂为年初就举办一系列的庆祝活动。一礼拜6个有真罕的看的圣体游行。10月初4即个是咱的系列活动的上尾一个活动，就是咱的闭幕式吼。为下早开始吼，就有口咱听过的就是弥撒吼。啊，弥撒了有一个圣体游行吼，包括咱的主题曲的合唱团，吼，啊，搁咱礼仪人员吼，拢会今日做一块演练。1875年创立的中华保心老厝天主教堂是中部历史上久长的教堂，也保留侪19世纪的文物。圣堂表示，这个所在毋但是地方的信仰中心，嘛和当地发展有真密的关系。150年来，伫地方做真济代志。这条老厝路是咱附近上早的北流路，咱遮有上早的孤儿院，甚至有买足济家私来帮助咱附近的村民，譬如讲家具桶、抽水机等等吼。
这拢是咱天主教会爱人的一种表现。今年是天主教25年一届的喜年，嘛是罗厝圣堂创立150周年。圣堂就讲，有真侪台湾各地，甚至嘛有立陶宛、日本、菲律宾的团体来遮朝圣。未来也按算整合教堂古文物、地方文化特产，甲附近的社区资源，要甲罗厝圣堂打造成一个兼顾信仰、历史甲观光外交的综合朝圣地。记者杨世成综合报道。来看家己伫家的金山社区，较早遮拢是用这贵竹仔一个做纸，落尾是用机器来做，就变较无人知影这个文化。即马社区带民众学安怎用贵竹仔来做纸，希望这个机器唔通失传去。做外地来民众去到纸了为主，上界在地做纸的过程较功夫。伫咧家己原竹仔乡山过金山村。村民较早挖沙、食沙，利用竹仔发展做纸的产业。社区里村长讲，迄当阵家家户户拢咧做纸，做纸是金山村当地主要的经济来源。大部分是每一户拢有做纸的，若算讲无会做纸的厂，就是挖人的厂，安尼。咱50-60户、50-60个纸厂，有诶较竹仔较济，就是一户一个；若较少的，算挖迄大户安尼。为着要延续在地历史甲做纸的基业，社区利用文化区的体验活动甲行读，互参加的人除了合适竹仔的运用甲做纸的过程，嘛会当来认识金山社区较早做纸的历史。他是真的拿就是以前这些用竹子做的纤维，让你直接去体验把它做成纸的感觉，我觉得蛮有趣的。社区里村长表示，较早因生产的纸主要拢是拜拜用的金纸，后来因为变为过机器设备，做纸的产业豆豆仔就安尼来消失。希望透过文化区的活动，互少年人知影较早做纸的过程，嘛渴望透过这段历史，会当替地方搁找到新的发展机会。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咱来看国际新闻，伫咧印尼有一间伊斯兰会当带学寮的学校，有一栋长咧施工的4层楼建筑物，说是熊熊放弃。迄当时呢，内面有上百名学生伫遐内面祈祷。即届意外造成上无3个人死亡，上百人受伤，还佫有几落10人待伫咧建筑物内面等人来救。这个妈妈看起来真着急，佮家长徛伫边仔祈祷。印尼爪哇岛的伊斯兰寄宿学校，其中一栋当咧施工4层楼高的建筑物煞熊熊放弃。出当时有上百名12岁到18岁学生伫1楼的祈祷室祈祷。代志发生的时，大群学生向外口冲，但是有数十人被护逃走，都安尼互逮起来。Masih banyak sekali yang masih terdengar untuk menangis atau menjerit ya. Artinya mereka masih hidup. 接到消息了后，救援人员、警察和阿兵哥马上去救援，不过无偌久，建筑物又搁放弃。这边啊，着急等待的家长是惊甲叽叽叫，救援人员马上要求所有人，包含停伫附近的数十架救护车，全部离开事故现场。因那12点钟过去啊，有65人失联。在各种设备的支援之下，救援人员把握黄金时间，透明一直学，各向受困的学生送上水甲水来维持因的性命。 Evakuasi sebelumnya kita fokus pada yang masih hidup ya, fokus pada yang masih hidup. Kita tentunya kita berhati-hati sekali karena kondisi bangunan yang runtuh itu, kemiringannya itu masih memungkinkan sekali untuk runtuh kembali. 印尼政府派人到场调查原因，初步发现这栋建筑物原底干那2层，煞伫无经过稳准的情形之下，家己加起2层。相关人员判断，应该是这个地基无法度承受，佮加违发起的2层的重量。国际新闻新罗培编译。 英国队日开始举办3天现代铁路200周年纪念活动，佮打造125年全世界头一条现代铁路通车。这水烟火车驶顶档情景，佮用现代柴油电动列车来做比较。但是火车这200年来演进，吸引上千名铁路迷来遮欣赏。 火车冲出水烟，道道入站。这台列车仿全球第一架伫公共铁路驶的水烟动力火车，旁边停的英国伦敦东北铁路公司的高速插电混合动力列车达灵顿号大做过，展现出火车200年的历史演变。 It shows that back in 1825 they were solving problems. How do you take large amounts of people and goods and stuff from A to B, which is still what we're doing it safely and securely and effectively and efficiently, which is still what the railway does today and does so really effectively. 伦敦东北铁路公司的总经理洪斯也曾做过去车站的站长。
和铁路迷众做伙庆祝现代铁路200周年的纪念日。经过2个世纪，火车对茶混合体建造演变到钢体制造。对几个人做伙亲手做一架实验列车，互列车成功挖靠家己的动力，由数十节的车厢向前行，到会当载人走过无同的城市，到无同的所在旅行。互铁路产业趟全球愈来愈普遍。根据英国政府的统计，敢若伫英国，每一年利用铁路出去佚佗的旅客都有17亿的人次这么多。200年来，载人世界旅行的列车一直在改良，不过列车轨道用的跨度甲车辆之间的距离拢无变。Still on wheels that are same width apart. The tracks the same width as those first track widths. Effectively the same width as 2 horses side by side. It's extraordinary. We're still using these same principles. 除了英国，各国火车形态也对时代的变化。日本的新干线运行超过60年，目前上紧的时速会当1点钟285公里。在印度，当局最近启动有史以来距离上长的铁路建设计划，按算要用火车连接克什米尔山谷、甲印度河恒河边洋。这条铁路按算会2过36个磅空，973座桥，建设成本可能会到50亿美金。对介意旅行的人来讲，出去佚佗的工具会当坐汽车、高铁，也是飞轮机。不过，火车犹原是大众交通网络真要紧的一部分，也是上会当看到原始旅途景色的交通工具。公司新闻，陈思彤编译。按照未来看明仔载天气。基隆台北桃园新竹对26度到36度，苗栗台中彰化南投云林对25度到33度，嘉义台南高雄屏东对25度到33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4度到32度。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暗新闻，我是嘉豪，明仔暗时7点咱再相会。